搓澡师傅搓泥。来，一、二、三。女孩子搓不好是不是？换一个吧，有女啊，女搓，你继续，你继续。来，他帮我准备好了吗？准备好了。别那么大力啊！这个美女搓哪儿好？搓的也挺好，声大，绝对不疼。哎呦，简直有个打架的戏。怎么会有这种啊？那个酒，那个酒。哎呦我去！这个是享受吗？可以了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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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可以了。别跑，是是是，别跑！还要干啥？姐姐起了，有个人很想搓背，有个人很想搓背。就是我背后有一块三角区，从我出生开始到现在可能没有洗。你是故意搓吧？不不不不不，趴着，不，看，趴着趴着不，大姐，大姐，姐姐这个三角，等一下，等一下，等一下，我给你找个男生。哎，等会儿。那行那行，打你的来。等会儿，你把头低下。他没搓过后背，叔，这块儿这块儿这块儿，往里往里撸，往里撸，对。啊爸，啊爸爸，就爸爸，爸爸。用点力，没你。哎。大哥，你叫叔。哎，刚刚大哥过来是这样，感觉是露袖子，好像准备杀人的感觉。搓泥是这种感觉吗？他此生不会再搓澡。你看，没搓过的地儿跟搓过的地儿。哇。